所以今天内会把这些都改好。嗯、啊，嗯 ，OK。我是太阳人全民电厂的执行长 Wilson 陈威丞。啊，我们之所以会叫太阳人全民电厂，是因为我们希望让每一个人都可以像小太阳一样，发出温暖的光芒。在当时，我大约是26、27岁左右。那我想，之所以我会决定要投入，可能第一个是因为我小时候是独子，再加上我这个父母他比较早这个离异，所以我大概4、5岁之后，就是由这个奶奶抚养长大，所以可能在我心里是有一些这个对现在或对未来的一个不安全感。哦，这个就早了。嗯，这是我奶奶，对，她有让我感受到什么是爱的感觉。虽然说她没有很长的时间可以陪伴我，但是她有让我感受到什么是爱和关心。哦 ，OK， 所以这个太阳能板是这个正门这边搞的，对，大概3米。其实我原本我是从事口译翻译，甚至还有像领队或者是导游这样子。那这样的工作呢，其实它的收入是相对不稳定的。我要怎么样把这个个人的储蓄可以在一个低风险的和高安全性的前提下，让它稳健的成长？在日本旅居了10多年，那也遭遇了一个这个很大型的灾难，叫做311大地震，那导致了后面的福岛核灾。好，不只是这个环境的影响，对能源的影响也非常的大。那日本有50多座的核能电厂，也因为安全性的顾虑，就一次性的都关闭了。那因为这样子呢，这个日本全国就进入了一个很长期性的一个停电限电政策。那我在当时人在日本也深受非常大的一个这个影响与不便。在这个日本政府，他们也推出一个政策，叫做民间的这个电力售电政策。好，民间呢可以去投资太阳能板建置电厂，并把这个电力呢销售给国营的电力公司，电力公司呢会全额的购入，期间长达20年。后来我就想，那这样子的这个政策，或者说这样的商业模式，在当时的台湾还不存在，然后就想，那我就来做第一个好了。9到16号都上线，都 OK 了。好，因为一开始在民众不了解的时候，他会直觉性的会有排斥，会有拒绝嘛，他一定认为你这个是诈骗，怎么可能有这么好的事？那这个电本来就是台电的专利啊，怎么可能会让这个民间去盖电厂，然后卖电给台电？这完全都是反过来的。我们从2013年呢，就从日本开始，因为311大地震的关系，日本比较早推动。那因为日本的这个土地资源比较丰富一些，所以我们当时做比较多的是地面型的电厂，一个坐标呢，它可能就是几千甚至上万坪这样的一个面积。但是到了2016年，我们回到了台湾，因为台湾相对来讲比较地狭人稠一些，所以因应台湾这个特殊的一个环境呢，我们就集中在这个屋顶型的小型的电厂建置。所以你现在已经总共赚了13万。哦，对，就这几年，因为可是有包含其他做电厂的啦。对，那这一座电厂的话是这一期的营收是1000多。2011、12年的时候，这个共享经济的概念也比较成熟了一些，我就把这个概念呢导入到太阳能电厂里头。啊，一个太阳能电厂呢，它可能有100片的太阳能板，但是我们可以用一片一片的方式让民众来参与。比较这个预算比较低的这个小资族呢，他可以买1片、2片、5片，每一个人每一种身份都可以来参与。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真正的达到自己的电自己发，每一个人都可以是电厂的老板。我们
要怎么样来做技术的学习，是，还有这个社区的治理，然后呢让大家去认识这个低碳的重要性啊，它太阳能光电板在上面，它事实上它的这个教室或是篮球场，然后它底下的温度就可以降很多。那也可以，能源转型的过程中，我们需要很多很有热情、很有执着的人，然后在匍匐前进中，能够去思考说怎么样面对这些挑战，然后达成一个低碳社会的愿景。那我们可以把威丞董事长称作是执着的绿能战士，这样，这就是我对他很深刻的一个印象。嗯，好。他想说，怎么会这么好？今天不用握手，不用换手就可以吃。他觉得一定有诈，这样。对对对，想骗我去干嘛？嗯，好啦，给你啦。小时候的我其实是相当自卑的。对啊，那因为自卑，所以又导致更加的孤僻，所以小时候的我甚至也被人家说你是不是有自闭的倾向这样子，所以我才很喜欢画画吧，或者是跟动物相处，他们是相对需要被照顾的，需要被保护的，所以即便是我，即便是在这个一般社会中相对比较自卑，相对比较偏比较这个孤僻的小孩子，也能够去照顾他们，所以我也是有能力的，也带给我一些成就感，也带给我一些正向的力量吧。经由太陽能发电所产出来的电跟产生出来的钱，要怎么去做更多更有效的运用，我就想到台湾其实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公益社福机构，通常他们都是非盈利的，甚至他们可能是蛮弱势的，在台湾的各个角落可能是不被看到的，那他们都必须要手心向上对外去募捐，那募到了一笔钱之后，暂时性的解决了他的当下的困难，但是当这笔钱用完之后，困难又再一次的重现。如果我们可以透过这个太阳能发电售电给台电，一次至少是20年这么长期的一个这个合作方式的话，是不是不管是电或者是钱，都可以提供给这些社福机构一个长期稳健的帮助？所以这几块钱是他们这边跟农夫做契作。那这次的这个米是在这个活动中，他们我们邀请那个民众帮我们捡捕兽笼，那跟我们大理庄这边去兑换米。小米干还是米冰棒这样子，他们再从割下来的稻谷，还有那个福寿螺来跟我们换。那割下来的稻谷就是这一次我们来包装成这个，对啊，这一次的包装是特别要送给彰化的弱势长辈。大米缸呢，它一直以来是在这个倡议农业的转型环境永续，用这个无毒这个来协助这个小农去进行农业的转型，那进而呢将这些米食呢这个一定量的去提供给弱势家庭或者是银发的这个长者，所以是可以做到一个农业环境以及社福公益都能够共赢的这样的一个这个社福组织，跟我们的核心价值有非常契合的部分。啊，超疗愈的！而且我们把这两个黑的，我其实很感动，就是我看到友善小农，然后他们努力的转型，然后他们把自己的米，然后就是脱壳从包装，然后全部都亲手自己来，那最后我们又送往另外一个公益单位，然后去捐给弱势团体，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有意义非常有意义的事情，而且在看到那个米包装的过程，我自己觉得这个过程中是很疗愈的，就是你会觉得哇，这是我自己包的，就是有一种亲手体验的感觉。你怕这会较好看，来1 2 3 4，七八三二三四五六，
加一半。好，你好，好，放点好。人家旁边还要放好，比较好。好，谢谢。好，都是放中间。安尼有好势摕无？来便当，安尼有好势摕无？好，一个便当给你，还搁一包米哈。好来，好好好。我在有获得一些收益的同时，我的事业获得发展，但是这些社福机构也获得了帮助，所以是我好，他们也好，大家都好。那我希望能够把这样子的一个感受，这样的感动呢，能够变成我们公司的一个核心的理念，不是只有我，而是我们整间公司，我们整个团队，每一个人都可以像一个小太阳一样，发出温暖的光芒。如果现在的我还能够跟奶奶讲上话的话，我会希望可以跟奶奶说，现在的威丞过得蛮好的，好，请你不用担心。现在的我不但能够好好的照顾自己，可以照顾家庭，还有未来的环境，尽到一些贡献，对啊，去创造一些更多的影响力。希望他能够放心，并且以我为荣。